本节我们来学习快速选择工具的使用方法。在工具箱的这个位置有快速选择工具组，我们按下鼠标左键，可以看到它由快速选择工具和魔棒工具这两个工具组成。快速选择工具是比较新的一个工具，在 Photoshop 早期的版本中没有，而魔棒工具则是非常古老的一个工具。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快速选择工具，使用它在选项栏中选择添加到选区这样一个选项，对当前的图像进行选择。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图像有一个非常明显的特点，内部区域是比较鲜艳的，它和外面的这个背景呢有着明显的区别，而外部背景呢比较纯净一些，它的色彩单一，过渡平滑。那么使用快速选择工具非常适合选择出外部的背景部分。好，我们使用快速选择工具在这里面呢进行拖移，可以看到当我们拖移的时候呢，它会自动的检测出图像的边缘，将相似的颜色选择进来。因为我们勾选了添加到选区这样一个选项，所以说呢，我们可以选择多块选区将它们合并在一起。比如说我们从这里选择，可以看到这一块选区和原来的选区就进行了相加的处理，合二为一。我们使用鼠标只需要1秒钟就可以将这个边缘选择出来，这比我们使用前面的多边形套索或者是其他的套索工具选择出来呢要快了许多。这个自动增强选项呢，它是指当我们选择的时候，它会自动的检测边缘，并且呢将这个边缘进行优化，减少出现色斑和不平滑选择边缘的这样的情况。在这里呢有一个从选区减去这样一个选项，它是指当我们选择的图像多出来一块的时候呢，比如说我们将这里的绿叶不小心选了进来，那么我们可以选择这里的从选区减去这样一个选项，我们选择的部分将会从原来的选区中减去。如果这个边缘不好侦测的话，我们还可以利用其他的选择工具进行细致的修理。这里我们使用了多边形选择工具，将这一块呢加选进来。这种多个工具相互配合进行选择的方式呢，效率又高，效果也好，所以说呢，大家需要掌握这样的技巧。我们再来看，在这个位置有对所有图层取样这样一个选项，这是什么意思呢？如果我们的图像中有多个图层的话，比如说在这个图像中我在上面加了一个层，它会将多个图层当做一个图层来对待。比如说我们勾选对所有图层取样，我们使用快速选择工具来选择的时候，可以看到上面这一个图层呢，它的边缘就对我们的选择结果有了影响。Ctrl+加D 取消选择。如果我们将这个勾打掉的话，我们再次测试一下，可以看到当我们的鼠标扫过上层这个水果的时候呢，它对我们的选择结果没有任何影响。这就是对所有图层取样这样一个选项的含义。在这个位置呢，我们可以定义使用的画笔大小，我们可以设置画笔的直径。此时呢，我们可以看到画笔笔头变得很大，或者是得到一个比较小的画笔笔头。图像中的这个圆圈呢，就表示了画笔笔头的大小。比较大的画笔适合于大面积的绘画，比较小的画笔笔头呢，适合比较小的区域进行绘画。比如说这里面的比较小的缝隙，可以使用比较小的画笔。
好，我们再来看一下魔棒工具。魔棒工具和快速选择工具的用法相似，都是自动选择大块的相似的颜色部分。使用魔棒工具，我们可以尝试在白色的背景中单击，可以看到它对图像中相似的颜色瞬间进行了选择。我们可以在这里呢勾选添加到选区这样一个选项，再次的在图像中阴影部分单击，可以看到它会将阴影部分相似的颜色选择进来。那么多次单击呢，我们就可以选择出阴影部分。这里的消除锯齿指的是使用魔棒工具选择的时候，边缘处如果有大的弧度的话，它会自动的将生硬的边缘呢进行平滑化处理，消除掉因为像素原因引起的锯齿现象。这一点我们前面已经讲过。好，我们先取消选择。这个连续它是指如果图像中相似的颜色有很多块，比如说在梨的内部呢也是白颜色的，如果说在这一块颜色和外部颜色之间有边缘进行分隔的话，我们在选择的时候这一块是不被选择的。而如果我们将连续这个勾打掉的话，我们在选择的时候图像中任何部位相似的颜色都将被选择。可以看到水果内部比较白的区域也会被选到我们的选择范围之中。这就是连续选项的含义。这里的容差指的是我们选择的颜色允许的差异范围。这个容差值如果很小的话，只有非常相似的颜色才会被选择。比如说我们将容差设为很小的值，我们在图像的右上角单击，可以看到因为这个范围的颜色非常的相似，所以说呢它们被选择进来。而走到这个位置的时候，因为这里有阴影，它和外面的白色相似度不高，所以说呢这些阴影没有被选择。好，我们记着当前的选择范围 Ctrl 加 D 取消选择，我们将容差调为80，还是在这个位置单击，可以看到这一次阴影部分就有很大一部分被选择进来。这是因为我们的容差变大之后呢，这一块阴影在我们的容差范围之内，所以说它就会被选择进来了。在实际使用中，我们最常用的是快速选择工具。使用它呢，我们可以快速的得到一个需要的选择区。这个选择区呢，往往需要一些策略才能够得到更加满意的效果。我们按下 Shift 加 Ctrl 加 I， 将选区反过来，放大局部，可以发现这一块没有被选择进来。如果说我们使用快速选择工具，想要将它选进来的话，是比较麻烦的。所以说呢，我们需要使用一些技巧。在这里呢，更加适合使用多边形选择工具。那么我们可以按着 Alt 键进行减选。我们再来看鼠标上面有一个减号，说明当前选择的区域将从原来的选择区域中减去。好，单击鼠标，我们往里面进行选择。可以看到这个选择区就被减了下来。此时呢，我们得到的这个选择范围就是比较理想的选择范围。所以在实战中一定要注意各个工具之间的配合。